往前面走。就比较先进的花园，就是这个烟花就比较特殊。别的烟花就，那是高不看的，就是。打卡都几百万，你知道吗？几百万，小几百万。哇！去前面干啥？就在看看行程嘛。15-20分钟吧，一般都是。那服务员说的。没有差。几点8点半。8点开放。烟花也是今天我们看到。
这特色，它一定要跑出来，要射那个。